先過去㗎。咁當時係因為我哋而家查唔到呢張卡登記嘅資料嘅，咁或者你記唔記得呢張卡係銀行嗰時係要身份證辦㗎啦？係啊。咁啊帶埋卡主個身份。非常感慨，有钱的世界我们太懂了。我们没那么多钱需要他们考虑把鸡蛋放在哪个篮子里。我只有一颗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就放完了，他们有很多鸡蛋可以放在很多篮子里。记得曾经在节目中，我跟学员应该是聊过写字楼。哎呀，有一个问题的出，这个还有就是在某一个行车过程中，可能有边一边当中一边就插了玻璃，推动玻璃动作。有嘅撞死你傻佬！你人没事啊？哇！车距太近。金融方案，说购就购，新车现已到店，等你前来一试，尽无止境。有鸡蛋胖10套，鸡蛋胖。详询移动营业厅，中国移动。上有梦想，一心即将入驻华府物业重庆英才，全程招募物业管家、客服接待、电工、水暖工、万能维修工、保安、保洁员、一经。四方运动，剑在手，左转。问天下谁是英雄？有范儿，直接一唱，这个整个形象就立起来了。厉害，这个我要送奖了。送奖啊！欢乐园提供的价值138元的温泉门票2张就送给这位朋友了。好，2个温泉。
让你出去。我不同意。还是你说的上次说的那个暖气关了啊。我突然发现这边的灯光还蛮好看的，以前好像没有的。也有的呀。我操！妈妈个逼！说要干嘛？他妈疯！我操！放好，放看他手。咋回事？哎幺儿，那个，你帮我查一下那个，就是上午查有4个客户利息没到，你帮看他们账上钱够不够嘞？洗手袋了，洗手，哎呦，等下。在洗手袋高头噻，把泥水弄出来开起喽。洗手袋高头把泥水弄出来试一下。